There's no quicker method of disposing of patients than by giving them what they're asking for. And since most medical men in the health services are overworked and have little time for offering time-consuming and little appreciated advice on such subjects as diet, right living, and the need for abandoning bad habits, etc., the bottle, the box, and the jar are almost always granted to them. 这个依然是两个句子并列，中间还是这个 and 连词引导并列句。第一个句子它的主干结构是 There's no quicker method， 后面这个 of disposing of patients， 这是介词短语的后置与修饰方法。什么时的方法可以用 method of doing something， 做某事的方法，这是固定搭配。Then by giving them， 那么通过比什么比，通过给他们，那个 then 后面其实省掉了词了，省什么呢？Then the method of disposing of patients 比这个通过这个方式来打发病人的方法，这个 then 后面因为前面出现过 the method of disposing of patients， then 后面就被去掉了，只剩下方式状语 by give them， 方法是什么呢？就是给他们那个这个 what 一直到 asking for 这结束，当然是宾语从句，给他们他们想要的东西，这样的话尽快可以把病人打发走，要病人喋喋不休说个没完呢，大夫看这番，并且呢 and 引出并列句，并列句前面这个 since 一直到这个逗号结束，这明显是个大个的原因状语从句，因为大多数的 medical men 就医务人员了，然后呢 in the health services 是后置定语了，就是我们在卫生保健部门工作的工作用人员怎么样 are overworked， 工作负担太重， and 并且怎么样， and 这个 and 是 since 原因状语从句内部的并列词，并且 have 它的主语还是 most medical men 了，并且还有什么呢？ Have little time， 几乎没有时间 for offering， 那么来干嘛？来提供那些 time consuming 就费时的，并且 little appreciate 不被讨好的 little 做副词是 hardly， 感激几乎不被感激就不被讨好的一些建议 advice 建议不可数名词。关于什么是建议呢？后面带下划线的部分是后置定语修饰 advice， 关于什么 such subject， 关于这些主题，这个比如说吧，日常饮食啊，正确的生活方式啊，还有戒除那些坏习惯等等的这个建议，他们就根本都不愿意这个去说这个东西了。因为这一点呢，我们工作很忙，根本没时间来做这个事儿，怎么办呢？所以这些瓶子、那些这个盒子，还有那些瓶瓶罐罐，就直接给他们就完事大吉了。后面这白颜色的是第二个 and 引导的并列句中的主句结构，前面是一个条件状语从句。这个 grant 是给予某人想要的东西， grant somebody something， 这用的被动是可以的。这里用的是 the bottle， the box， and the jar， 用定词的是表示上一句话中呢，什么一瓶子药啊，一盒药片，一瓶药膏，指的那个吗？这是特指了，就是那些瓶瓶罐罐直接给他们就完事大吉了。好，这是我们语法成分的分析。好，下面咱们看看这句话里的细节啊。首先第一个呢，咱们看一下这个 there is no quicker method， 这个 method我们刚才说了 ，method 后面呢要跟of 搭配，就做某事的方法 ，the method of doing something 做某事的方法。另外，本文中所以后面那个 disposing of 是跟前面的 method 的固定搭配。dispose of 又是老知识了，咱们在17课就说过 ，dispose of 相当于 get rid of， 表示这个打发走讨厌的家伙，当然还可以表示干掉，把什么。蚊子啊，杀干净啊，也行，或者打发走讨厌的人都行。十几课的知识，其实这个在三册就见过，三册28课五磅也太贵里边出现这么一个句子 ：It took me over half an hour to get rid of him， 花了我大概半个多小时才打发走这个讨厌的家伙。打发走，本文中是打发走病人，比什么方法呢 ？Disposing patient 打发病人方法。Then 比跟什么相比 ？Then by giving them what they're asking for。这个 then 后面省掉了一个成分，就是打发病人的方法。我们看说全了是这么一个 ：There is no quicker method of disposing of patients than the method of disposing of patients by giving them what they're asking for， 是这么一个结构。就是再也没有比动病人要什么就给他们什么，打发病这种打发病人方法更快的打发病人的方法了。理论上是这么一个结构，但这么结构呢，这么写呢就太啰嗦了，太啰嗦了啊！所以干脆把后边那个重复的成分前面都有嘛，就去掉了 ，then 后面直接跟上这个方式状语了。这个结构咱们复述一遍，看能不能类似造几个句子，尽量不看屏幕啊！再没有比病人要什么就给他们什么更快的打发病人方法了。One two， 一起来
There is no quicker method of disposing of patients than by giving them what they're asking for. 造个句子。再也没有比频频看表更快地打发一个不受欢迎的客人的方法了。不受欢迎的客人就unwelcome, 不受欢迎的。就是再也没有比频频的看表更快地打发不受欢迎的客人的方法更快地打发不受欢迎的客人的办法了。这么说太啰嗦了，咱们用本文中结构看看怎么说啊。咱们背一遍。There is no quicker method of, 注意介词 of,disposing of an unwelcome guest, 注意后面 than by repeatedly looking at the watch. 好，我们看到等于省略的是 There is no quicker method of disposing of an unwelcome guest than the method of disposing of an unwelcome guest by repeatedly looking at the watch. 但是简略之后 than 后面就只剩下一个方式状语了，这个句型可以把它背下来。好，这前半句结束，看后半句。And since, 这开始一个长长的原因状语从句。别因此，因为什么呢？ Most medical men, 大多数的医务人员， medical men 就医务人员了，这个就是什么医生啊护士都放在一块，这个 medical 在三册就曾经讲过医学的，医学方面的三册二十四课贵中骷髅讲过 A medical student,一个学医的学生，医科学生啊，还有像 medical staff, 医务人员 ,medical expenses, 表示医疗费啊，这个医疗等方面的开销 ,medical ethics, 咱们前面讲过医德医风，这 ethic 可以表示职业道德啊。好，那么后面再看因为大多数的 medical men in the health services, 卫生保健部门的医务人员怎么样啊 ,overworked, 工作负担都太重了。Over 可以表示过度的怎么怎么样的 ，Over 经常加过去分词，可以表示过分如何如何的。看几个常见的呗 ，Overworked 工作负担太重的 ，Overloaded 表示超载的 ，Overcrowded 表示过分拥挤的 ，Overestimated 表示被高估了的，被高估的。好，的过分工作负担太重了，并且 have little time 几乎没时间 for offering 给他们提供这些 time consuming 那些费时的。Time consuming 叫费时的 ，consume 本来就消费消耗的意思，消耗时间的叫费时的。举一反三，多看几个，费时的叫 time consuming， 同样的费力的 ，energy consuming 会消耗很多精力的，对吧？那么费水的 water consuming， 就洗车是个费水的这么一个工作，对吧？还有呢，占地方的就 space consuming 会消耗很多空间的这个一个大家具，特别占地方，你看。费时的、费力的、费水的、占地方的，这几个可以顺便同时记住啊，并且呢 ，and little appreciated advice，appreciated 就是受到感激、受到感谢的 ，little 修饰它，看来 little 是当副词来用的。我们以前说过 ，little 当副词来用，它相当的 hardly 几乎不的意思，就几乎不被感激的这个计划。那么 on 有关于是什么呢 ？on such subject 有关于这些主题，比如说什么正确的是这个饮食啊 ，diet， right living， 正确的生活方式 ，and the need for abandoning bad habits， etc. 还有那些什么这个需要克服坏习惯等等。于是乎，那些瓶瓶罐罐几乎总是给他们就完事大吉了。Grant 这个动词就是给某人小的东西。好，这是上面是着重谈了从医生的角度解释为什么他倾向于直接给病人开药就完了。那么下一段中呢，用具体的例子进一步证明了人们对药物的这个迷信。好，第一段跟老师先看到这儿。